出事了，盛哥，出情况了。这就出情况了。我很冷静。建起不让他补刀了，他这样补刀就必定必须跟我打架了。让他吸我的血，直接给一交了。哇，他这个皮肤我看不清抬手动作，他这个皮肤我看不清抬手动作。屌啊，这个瞎子！刚一直想找机会闪现 AQ 的，没打出来。因为不灭吃我吧，这样不算很亏。我变成了怪物。这么内心毫无波动吗？没事，他俩越不了我塔，先把兵线放进来。人马帮狼人，你必须得满血吗？你不能半血以下再帮，半血以下你帮不过的。瞎子因为前期直接闪现搞我，他的节奏不爽的。哇靠，这兵线炸了！哎，完了，他妈的，我亏死了，我蛮亏的，这一下。豹子这没有鞋，人马有鞋子。我变成了怪物，可我早就是怪物了。Killing spree.An ally has been slain.
跟人马打架的时候呢，他是很容易露刀的。瞎子这波怎么把状态给回满呢？主要有点汗，不能硬刚。舒服呀，六级，这俩人都六级。我被反杀了，人马这英雄是非常好抓的，知道吗？我们刚刚等他的这个重伤效果没了，直接去 R 给他，他跟我单挑也是单挑不过我。如果我没杀掉你，阻碍你的回。让他把兵线推过来吧，现在有卡牌，卡牌的大招快好了，卡牌的大招快好了。那马下去打去报复犯罪去了。血把我招来的，死不了啊，不用给我发信号。这把我发育不是很好，好死留给他吧，这种兵线对队友来说还算友好。这波我踢下去是帮助队友，本来老鼠是白白要死的，是吧？本来老鼠是白死的，老鼠白死，然后小炮锤石全杀不了，然后完了之后我家豹子也是白死。但是这波我把我 TP 下去，让对面小炮和锤石全死，又杀了瞎子，非常赚。这波看他听到他 Q 声音直接交闪，闪到侧面，他不可能往侧面交闪，交 Q 的。这波我正哥被豹子杀了，他这出装都不该出个这的，他出个治疗宝珠有点拖，干格子了，你知道吗？他就没有办法带针眼了。然后你这没有针眼的话，人家肯定会一直抓你，因为不怕被反蹲。
啊，露露操车。就我现在打得非常舒服，可以 boss 直播。我们现在就能一直吃钱儿，花就可以比较麻烦，知道吗？这地方点熟。刚刚是需要闪现的，因为瞎子他刚刚是九级，两级的 W 有10%的双偷取，知道吗？生命偷取和把伤偷取，你让他直接两个 Q 打你400血，他能回40多的血。祖王会看着你血流一地，却什么也不会做。哎，没吸附上去。哎，郑哥俩抢我蓝，哎呦，被我当场抓到，啊，偷蓝，哟，这一算半子拳，稳了呀，成了呀。那不是你菜吗？那哥，你现在崩那啥人，那不是你菜吗？